32岁嘅十优港姐麦明诗，25号突然被爆备婚。po 出 Luisa 着起蕾丝简约短袖婚纱嘅相，着住西装礼服嘅男友盛敬伟更加坐喺 Luisa 嘅身边，甜丝丝咁望住女友。虽然张相上载咗冇耐之后，摄影师已经火速删相，不过有消息话其实盛敬伟早前已经向女友成功求婚，仲计划今年3月拉埋天窗。今次疑似错手流出嘅相片系两人影紧嘅 pre-wedding 婚纱相。我哋就呢件事致电麦明诗，到截稿前都未有回复。不过麦明诗妈咪麦何小娟受访嗰时，李慧俊外母就难掩快乐嘅心情，笑住咁话唔系今日结婚，自己唔够胆多嘴。再问佢系咪对盛敬为好满意，佢话阿女中意就满意。